先给大家讲一个事儿。古人有云啊，国之大事啊，在祀在戎啊，不单纯像我们说的祭祀啊什么，其实它是一种礼仪啊。礼仪指的是什么？你比如说咱说的周礼，就是国家的法度，类似这个意思啊。就是在礼在戎，戎指的兵啊。那么你上行下效，所以说礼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今天这个肯定就是所谓在祭在戎中间的这个礼器或者叫做祭器，看一下，非常非常的漂亮啊！我一拿出来以后，可能大家就说了，太漂亮了。懂行的人一看，康熙肯定是康熙，为什么？说一看这个人在钓鱼啊，就跟在那插鱼一样啊，这就康熙那个时候的气势啊，有主动出击的这个感觉啊。那么古书《陶雅》里边就有记载啊，说这个青花呀是康熙的青花啊，说独步天下，是五色青花。为什么叫五色青花呢？我们看一下，它分的层次呀特别的鲜明啊，就是一层一层的。你虽然它是整个是青翠欲滴的这种颜色，但是你看上去好像像彩色一样啊，所以叫五色青花。有的能达到7色9色之多啊，就是这么漂亮。那么《引流斋说辞》里边又有呢说清代彩瓷变化繁纪啊，康熙应采青花，然后这个雍正软彩为极轨。那么说的还是康熙。什么是极轨啊？就到达极致了，独步天下之意啊。那这里边有很几个重要的点，你知道这几个点就能区分是什么时代的青花啊，这是一个秘密，新手都不知道，一般人不说。咱先说它的皴法吧。青花呀，就是把我们国画的这种皴法应用到这个瓷器上了，形成一幅永不褪色的水墨丹青啊。因为这个康熙的青花历经300多年，我们看上去依然的莹润，越发的深沉和这种内敛。你看这个地方就是典型的斧劈皴，跟斧子劈了一样这是皴法。你像这些雨点皴表现上边的这些青苔都是各种皴法你看这披麻皴的感觉这里边蕴含着一个巨大的秘密康熙的山水、雍正的山水、乾隆的山水，代表了整个清代的巅峰。每个朝代都有自己的特点，大家看一下仔细看，从头开始看完我开始这样转，从这个人钓鱼开始大家发现什么事情了吗？然后这是个通景画，你看现在又到钓鱼这了吧？说康熙时候的山水山水都相连，你看吗？水相连吧，山也是连到一起的吧？发现了吗？密不可分，发现了吗？山水都相连吧？大致是这个样子。那么到了雍正呢，水连山不连，奇怪吧？那么到了乾隆呢，山水都不相连，这就是蕴含在康熙、雍正、乾隆山水中的这个秘密。大家有兴趣可以观察一下，大致是这么区分的。那康熙说的这么好，那到底好在哪里呢？第一，稀缺性，你想想到现在300多年了，这是其一吧。其二呢，它的青花的发色到现在为止只能接近不能达到，就是说我们现在还是模仿不来。瓷质洁白温润如玉，青花有这个墨分五色，五色青花之术。康熙的精品都是这样，整个器型非常的敦实重心下移，撇口鼓腹三足。咱来看一下，胎质如此细腻，上边发白，这白的那时候讲究到什么程度？上边还有一层化妆土。我说了，老瓷器这3个足磨损是非常非常自然的，但是我相信在那个朝代保留到现在，任何历任的堡主的手里面都是非常非常珍惜它的。你看跟小哥学收藏长知识吧记住重要的点，康熙山水都相连，然后雍正呢水连山不连，到了乾隆呢山水都不相连了。大家想想这里边有什么寓意呢？可以在下边给我评论。
红花豆彩鸡缸杯，漂亮吧？世界上只有2件慈母贵妇啊，牛吧？价值2个多月，直租的下山元青花，哎，漂亮吧？这一件厉害了，这一件上世纪90年代一件仿品送到国外拍了300多万，后期马未都马爷联合几大高手啊做了20来件，每件卖10万为抢手一空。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玩古董的要是不知道这里啊，那你就是孤陋寡闻了。看看吧。没错啊，我就不卖关子了。这里就是大名鼎鼎的景德镇的樊家井。这个俗称绿鸽，开片的就叫鸽油，鸽腰非常的莹润啊。这个做的真的很不错了，而且底下看上去都有些干老的味道了。那么很多人可能这种东西如果是倒带的话，这都是清早期的，清早期能值多少钱呢？这一个葫芦就得3万多啊！这是仿的宣德牛血红，漂亮吧？也有着后期这个清代的狼窑也是仿的，比如说脱口垂足狼不留啊，狼窑的范儿。这个是安克花，里边还有煤花，非常漂亮，这就完全延续了古代的制式。那么金丝这个小的黄线叫金丝，黑的粗线叫铁线，它是延续的一个宋代5大名窑啊《武官歌军镜》中的歌。大开片的是官，那这个也都是旧的。如果这个是宋的，那可能就得几百万上千万起。那么这也不用想，金丝铁线啊，小秦炉3足的，非常漂亮。这都属于源头货的话，那就是一手价钱。其实这种东西我说了哈，真不丢。大姐人家就是卖的，就是说第一线货，就是我就当新的卖，反正呢我也当新的买，这没有什么过意不去的，还是那个。就有一部分人拿回去做旧，当老的卖，那这就道德上就有点不道德，就属于卖假货啊。也正有了我们景德镇啊，有了我们樊家井，我们的瓷器才能得以延续。那如果没有了的话，那岂不是很可怕？是这个道理。漂亮，形也好，葫芦啊代表福禄的意思。那香炉代表什么呢？香火不断呀，是不是？瓷文化在这里得到了传承和发展，但凡事有利必有弊，也给一些别有用意的人创造了机会。他们买走以后以薪充劳，赚取高额利润，所以广大藏友一定多加小心。